这辆从东莞过来的劳斯莱斯古斯特，前面减震停一会就会吓怕。先把减震拆下来，拿到车间去测试一下。这里检测漏气严重，车主之前去咨询过 4S 店，经理说减震修不了，只能更换新的，总成一条就要5万多。好在大哥之前刷过我们的视频，知道减震是可以修的，只要1000把块就可解决。随后就联系我们把车开了过来，拆开可以发现皮囊裂开一个大口，只需要更换漏气部分就能解决问题，不用花大价钱去更换漏气。紧接着师傅会使用劳斯莱斯的扣压模具，将气包和活塞给扣压回去。手艺人创作不易，点个免费的赞不过分吧？扣压完成后仔细检查，下一步就可以将气包和减震组装回去，最后充气打压下水，检测已经不漏气了。